骨甲石陈碧元被业界盛传为先知，能对房市精准预判。他说，在台湾掌握五自觉逻辑，就是买房准则，早买早解锁。幸好银发拍早已解锁，感谢十多年前的自己，有几个不用别人告知就能拥有的观念。第一，一定要拥有一间自住房。银发拍深信拥有一间属于自己住家的力量，是一种能向下扎根而后往外扩展的能量。虽然这间自住房在贷款时是负债，一旦还完贷款就立刻变成资产，而且一房地产的涨幅，这资产已经远远超越当初购买的价值。而这股向下扎根的力量，通常也会让你提早还完房贷，更会展现在你生活的方方面面，让你往更有能量的地方发展与前进。第二，至少拥有一间出租房，因为你不会永远都在工作，只要你不工作就会没有收入。拥有一间出租房后，你可以给自己很大的弹性，当你厌倦一份工作时就能够停止工作，不会让自己无路可退，但你思考整装后才重新出发，就像给你的工作保了险一般，在没有工作期间还能有收入。面对已经无比厌倦的工作环境，你还能有其他条路可以选择，才不会在无底的深渊里打转。不需要强迫自己每天面对没有工作就没有收入的窘境。拥有一间出租房，你还可以实现一个当老板的愿望，你的产品就是你的房子。如果你曾想过要创业或拥有副业，一次投个几百万去测试市场或加盟别人的品牌，你会有 80% 以上的失败几率，因为银发拍就干过这种事。其实你仔细想想，你不过就只是想要在工作上自主，然后还能有收入，你何不把创业金拿来当成买出租房的头期款呢？既能自主又有收入，为什么银发拍会说你至少要拥有一间出租房？因为房租收入要能 cover 过你的日常生活开销，否则你在没有工作期间仍然会感到焦虑，致使你不能做好重新出发的准备。你会如同换汤不换药般急忙地回到类似的工作环境中，又过上槁木死灰的日子。如果你不晓得如何出租你的房子，银发拍有十多年出租房子的经验可以提供给你，就当成银发拍提供的售后服务。